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德福狗蛋带你看猫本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王德福，坐在我身边的是李狗蛋儿。大家好，我是狗蛋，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有关饮食文化的 interculture。火锅是中国的代表食物之一，在墨尔本就有一家比较出名的火锅店，叫大卫老火锅。它的发源地是重庆和成都，且有着15年的火锅经验。它的中文名字中的味是味道的味，大概是想表达自己火锅的味道很鲜美。老火锅一词则给人一种历史很悠久的感觉。哎呦，名字不错哟。那它的英文名字是啥嘞？它的英文名就很简单了，直接音译中文得来的，叫 David's Hot Pot。而且 David 这个词在西方文化中也是比较普遍的名字，叫起来也让外国人更有亲近感吧。说完名字，接着我们来说一说火锅在西方的受众程度吧。现在火锅也越来越被外国人接受了。对了，狗蛋，你知道吗？怎么了？前段时间有个澳洲比较出名的吉他手 Jona， 他在推特上表示中国的火锅看起来像刷锅水，感觉很恶心。还没等到国人发表意见，就被许多外国人反驳了。他们纷纷表示火锅真香。那真是 interesting 了。这样看来，中国的饮食文化也逐步融入到西方文化中。我们之前采访的大卫火锅的一个负责人，他就说，刚开始来店里吃饭的大多是中国留学生或者华人，外国人很少。但现在几乎有1/3的食客都是西方面孔了。是啊，他还表示，就食材上来说，虽然不同的文化有不同的特色，但也是会相互影响并且融合的。外国人多以牛肉、羊肉为主，他们觉得吃动物内脏是无法接受的，例如猪脑、牛肚。但是当他们看到中国人吃这些吃得热火朝天，好奇心就会驱使他们去尝一尝，然后接受并爱上，并且还会推荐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。所以现在只看桌上的食物，根本分不清哪些是老外的点单，哪些是国人点的。所以说啊，现在越来越多的中国人走出了国门，并且把具有特色的中国饮食文化也带出了国门，让越来越多的西方人爱上了中国美食，以火锅最为代表。当然，这种跨文化的饮食交流不仅表现在中国对西方的输出，也有西方对中国的影响，比如肯德基、麦当劳之类的西方快餐。好了，我们今天说了火锅在墨尔本的表现，下期我们将讲一讲西方美食是如何影响中国的。如果各位听众有较好的素材或者对我们节目的建议，请私信我们的节目微博德福狗蛋带你看猫本。谢谢大家的陪伴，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德福狗蛋不见不散。再见，我们去撸火锅喽！祝大家夜宵愉快。